群晖极空间创建属于自己的导航网站。今天教大家创建一个属于自己的轻量、快速、美观的个人导航网站，适用于 Home Lab 或其他注重私密的场景，无任何数据库依赖，应用数据完全开放透明，100%属于用户自己，而且应用资源消耗非常低。首先，我们打开 Docker， 搜索 Soltiriflare 下载，然后双击打开，来到文件夹路径目录，在 Docker 文件夹目录下新建一个 Flare 文件夹，装在路径填 APP， 然后来到端口目录，新建一行，本地端口填8855，容器端口填5005，然后点应用。打开一个网页，填写 HTTP 自己极空间的 AP 8855，就可以在局域网上登录自己的网站了。接下来我们开始配置里面的导航链接，我们在本地映射好 SDB 或者 WebDev 之后，打开我们 Docker 文件夹下的 Flare 文件夹，不知道怎么映射的同学可以看我之前的教程。打开以后，我们可以看到三个后缀位 EML 的文件， AppsEML 是对应着主界面的书签区域的链接， Name 是显示的名称， Link 是 URL 地址， ACAN 是显示在名称前面的图标， DS 是网站的描述。比如说我创建一个我自己知乎的导航， Name 兼书的知乎， Link 输入自己想要填写的链接， ACAN Evernote DS兼书的教程。打开自己的网页刷新一下，就可以看到自己的导航链接已经更新上去了。 Bookmarks Email 是对应着主界面的书签区域的链接，这四个对应着四个分类，可以把 Title 改为自己喜欢的大分类名字，对应着网页上的这四个大分类，而这四个对应着第二行的四个导航链接和它们的图标。 Name 是显示的名称， Link 是 URL 地址， ACAN 是显示在名称前面的图标， Category 是对应的大分类序号，如我创建一个兼书的教程大分类 Educated 0 Title 兼书的教程，然后我在这个大分类下创建其中的一个教程导航， Name Windows 本地挂在群晖及空间 WebDev， Link 输入自己想要填写的链接， ACAN Check Diagram Category Cat 8 0，刷新一下自己的网页，我们刚刚编辑的大分类和导航链接就更新出来了。 Config M 是网页的设置文件，比如我想改天气位置，那就把 location 这一栏改为上海市即可，天气也变成了上海市的天气。接下来就是大家很熟悉的把端口转发到公网上了，不懂的小伙伴可以看我之前教程，闪酷免费送的 EM 带宽完全足够了，家也可以自己酌情选择其他透方式，只不过内网端口改为8855，然后新打开一个网页并粘贴打开复制好的域名，进去就完成了。